你天天用的洗衣机其实比家里的马桶还脏，肉眼看着干干净净的内桶夹层里全是皮屑、油脂、洗衣液残留发酵的黑垢、霉菌、大肠杆菌，一抓一大把。洗衣服的时候跟着水流沾到衣服上，这就是霉味黑渣、皮肤痒的根源。接下来这个方法在家自己就能做深度清洁，还不伤机器。建议点赞、收藏，照着做一次，洗完的衣服干净又清爽，再也没有怪味道。很多朋友想不通，洗衣机天天洗衣服，自己还能脏了水冲来冲去的，不该越用越干净吗？其实这就是最容易迷惑人的地方。咱们肉眼能看到的内桶天天被水冲，确实看着亮堂堂的，可所有的洗衣机都是内外双桶的设计。简单说就是你看得见的这个转来转去的桶叫内桶，外面还套着一个固定的外桶，两个桶之间有一层薄薄的密闭夹层，平时洗衣服水在内桶和外桶之间来回流，可夹层这个地方手伸不进去，水也冲不干净，常年都是潮湿密闭的状态，简直就是细菌和污垢的培养皿。那夹层里的脏东西到底是从哪来的？说出来大家可能都不信，全是咱们自己带进去的。第一类是人体的皮屑、油脂、汗渍，咱们换下来的脏衣服，尤其是贴身穿的秋衣秋裤、袜子、浴巾，上面沾着大量的死皮，身体分泌的油脂、汗渍，洗衣服的时候这些脏东西顺着内桶上的小孔就流到了夹层里。第二类是洗衣液、柔顺剂的残留，很多人总觉得放得越多洗得越干净，可过量的洗衣液、柔顺剂漂洗不彻底，黏糊糊的残留就会挂在夹层内壁上，越积越厚。第三类就是衣物掉的毛絮、纤维，尤其是洗毛衣、毛巾、纯棉衣物的时候掉的细毛纤维，顺着小孔排出去，大部分都粘在了夹层的壁上。这些东西混在一起，在阴暗潮湿的夹层里慢慢发酵，时间久了就会形成一层滑溜溜黏糊糊的生物膜，这层膜里藏着大肠杆菌、金黄色葡萄球菌、霉菌，还有各种各样的螨虫和细菌。大家可以想想，常年30-40度的潮湿环境裹着皮屑油脂，那里面得有多脏。最可怕的是二次污染，你每次洗衣服水流一冲一搅，夹层里的污垢、霉菌、黑渣子就会跟着水流掉回内桶里，粘在你的衣服上。这就是为什么明明洗了衣服晾干了，却总有一股闷霉味。浅色内衣、白 T 恤越洗越发黄发暗，家里老人孩子皮肤敏感，穿完总发痒、起小红点，甚至反复过敏。打开洗衣机门凑近一闻，总有一股怪怪的腥臭味。很多家庭用了3-5年的洗衣机从来没清洁过，夹层里的垢厚的都能刮下来。你以为是在洗衣服，其实是把干净衣服放进脏水里又泡了一遍，尤其是贴身内衣、孩子的衣服、老人的衣物，天天这么洗，皮肤能舒服才怪。知道洗衣机脏了，很多人第一反应就是上网搜方法，搜出来最多的就是小苏打加白醋还有漂白水清洁。我身边好多朋友都试过，折腾半天累得够呛，结果一点用都没有，有的甚至把洗衣机都弄坏了。今天咱们就把这2个最火的坑给大家讲透，以后别再白费功夫了。网上的说法是小苏打去污，白醋杀菌，混一起冒泡就能把污垢带下来。可真相是这俩搭配在一起等于白忙活，连表面都洗不干净，更别说夹层里的老垢了。首先说小苏打，它的主要成分是碳酸氢钠，弱碱性，对付轻度的油污水垢有点用。可夹层里的是常年发酵的生物膜，老油垢黏腻的洗衣液残留，小苏打那点清洁力根本融不动，就像用清水冲油锅，冲不掉多少东西。再说白醋酸性确实能除点水垢，可大家想想，洗衣机1桶水几十升，你倒进去半瓶白醋倒进去就被稀释的差不多了，酸性几乎可以忽略，根本达不到溶解污垢的浓度。最关键的是小苏打是碱性，白醋是酸性，俩倒在一起直接发生酸碱中和反应，生成二氧化碳和水，除了冒一堆泡泡看着热闹，清洁力直接互相抵消了，等于倒了半桶盐水进去，啥用都没有。所以很多人用这个方法洗完看着水有点浑，就觉得洗干净了，其实那点浑水只是内桶表面浮的一点灰，夹层里厚厚的老垢一点都没动，过不了2-3天霉味黑渣子又出来了，纯白费力气。也有朋友觉得漂白水杀菌去污力强，倒进去肯定管用，管用是管用，但风险也特别大，非常不推荐大家在家乱用。第一个问题就是腐蚀橡胶部件，洗衣机的门封胶圈内部的水管密封圈大多是橡胶材质的，漂白水腐蚀性强，经常用它泡胶圈，会快速老化开裂变硬，用不了多久就开始漏水，换一个原厂胶圈少说大几十上百块得不偿失。第二个问题更危险，就是容易产生有毒气体。如果你之前用过白醋、柠檬酸这类酸性清洁剂残留的酸性物质和漂白水混在一起，会产生有毒的氯气，轻则呛的人咳嗽嗓子疼，严重的还会损伤呼吸道，家里有老人小孩、孕妇的风险更大。而且漂白水只能杀掉表面的细菌，夹层里粘在生物膜里的霉菌它根本渗透不进去，杀不干净，过段时间又会反复。所以大家记住，清洁洗衣机别再瞎用小苏打、白醋瞎折腾，也别随便倒漂白水，方法不对
不仅洗不干净，还容易伤机器、伤身体。那到底该怎么洗？今天教大家的方法简单好操作。先跟大家说，核心材料就2样：活氧除垢粉，主要成分是过碳酸钠，再加一条旧的粗毛巾。活氧除垢粉大家可以理解成固体双氧水遇温水会释放大量的活性氧气泡，能钻进污垢的缝隙里，把黏糊糊的生物膜老油垢一点点瓦解泡松，同时还能杀灭霉菌、大肠杆菌，杀菌去污一步到位。它比漂白水温和，不会严重腐蚀胶圈，比小苏打、白醋力度强，能渗透到夹层里，是现在业内公认的洗衣机清洁专用材料。接下来分3步，一步步教大家做波轮滚筒洗衣机，都适用，细节都给大家讲到位，照着做就行。第一步，温水浸泡瓦解深层污垢，这一步是最关键的，泡够时间污垢才能松下来，别直接开洗涤程序冲，那样效果大打折扣。首先把洗衣机水位调到最高档，水温调到40摄氏度左右，这是手摸起来温温的不烫手的程度。为什么要用温水？因为活氧粉遇温水才会充分释放活性氧，冷水效果会差很多。然后倒入200克左右的活氧除垢粉，也就是大概小半碗的量。如果是第一次清洁洗衣机，用了3-4年以上，污垢比较重，可以加到300克。之后开机，让洗衣机转个5分钟，让粉末充分溶解和水混合均匀，然后直接暂停程序或者断电，让它在里面浸泡。浸泡时间很重要，轻度污垢泡2小时，常年没洗过的老机器建议泡4小时，甚至泡1整晚，给活性氧足够的时间去瓦解夹层里的生物膜和老垢。很多朋友问，滚筒洗衣机中途开不了盖，没法加水怎么办？很简单，直接选筒子节模式或者筒径节模式，等机器进完水转了几分钟之后，直接按暂停键让它在里面泡着就行，效果是一样的，不用非得开盖，别担心。泡的过程中大家就能看到水面慢慢浮起一层黑乎乎的油膜碎渣子，还有很多细密的小气泡往上冒，那就是活性氧在瓦解污垢，把夹层里的脏东西一点点泡出来了。第2步，毛巾摩擦蹭掉顽固污垢，泡够时间之后别急着排水，先看看水面，如果浮着很多大块的黑渣毛絮，建议先捞一下，不然大块污垢冲进排水管容易堵管子，尤其是老房子管道细，很容易堵。捞完之后丢进去一条旧的粗纯棉毛巾，注意要旧的粗糙一点的，不要新的软毛巾，摩擦力越大越好。然后开正常的标准洗衣程序，让它完整洗一遍。为什么要放毛巾？光靠水泡只能把污垢泡软，很多粘得牢的垢还贴在桶壁和夹层上。毛巾在桶里翻滚摔打，就相当于一块移动的抹布，反复擦拭内桶壁和夹层缝隙，把泡软的污垢、霉斑、残留的生物膜全都蹭下来。这一步是很多教程都没说的，细节加一条毛巾，清洁效果直接翻倍。等程序走完你再看，排出来的水又黑又浑，里边飘着各种毛絮黑渣子，那些就是从夹层里清出来的陈年老垢，看着吓人，可清出来之后洗衣机才是真的干净了。第3步，清水漂洗，冲净残留污垢。主程序洗完之后别着急结束，再单独开一次漂洗脱水程序，用清水空机洗一遍，因为还有一些细碎的污垢残留的除垢粉藏在缝隙里，多漂洗一次，能把残留的脏东西彻底冲干净排出去，避免下次洗衣服沾到衣服上。全部程序走完之后，别立刻关上洗衣机门，把机门打开，拉一条缝，让里面通风晾干，把潮气散出去，内部干透了就不容易闷出霉菌，也不会有霉味。这里也跟大家说一下，第一次清洁的老机器可能洗完之后前1-2次洗衣服还会带一点点细渣，这是正常的，因为夹层里积了好几年的垢，不可能一次全掉干净。再漂洗2次或者正常洗2次，脏衣服慢慢就带干净了之后，每隔3至4个月清洁一次，就不会再有这么多脏东西了。很多人清洁洗衣机就只洗内桶，觉得转一转泡一泡就完事儿了，可总有一股霉味去不掉，黑渣也反复有。为啥？因为还有几个隐藏死角，90%的人从来没清理过，那里才是霉菌和污垢的大本营。今天分滚筒和波轮2种给大家讲清楚，清完这些地方洗衣机才算真的干净。滚筒洗衣机重点清3个死角：一、门封胶圈，就是洗衣机门边上那圈黑色的橡胶圈，大家现在就可以伸手翻开看看，褶皱里面是不是藏着黑黑的霉点、黏糊糊的积水？这个地方常年沾水，褶皱又多，最容易长黑霉，也是霉味的主要来源。很多人用漂白水泡1整晚，结果霉没掉多少，胶圈先老化变硬了。正确做法，霉点轻的用沾了稀释漂白水的纸巾敷在霉点上，敷半小时，再用抹布一擦就掉。霉点重的直接用除霉凝胶涂上去敷1晚上，第2天一擦就干净。别长时间泡在漂白水里，会加速胶圈开裂。2、洗衣液盒，就是我们放洗衣液柔顺剂的那个抽屉，很多人从来没抽出来洗过，抽出来你就会发现底部卡槽里全是结块的洗衣液残留。
滑溜溜的，还长着霉斑。每次进水，水流都会经过这里，带着霉菌和残留冲进桶里，等于你天天清洁内桶，却一直在往里面放脏水。抽出来用旧牙刷沾点洗洁精，里里外外刷干净，冲透了再放回去，每月刷一次就够。3. 右下角紧急排水口，滚筒洗衣机右下角一般都有一个小盖板，很多人用了好几年都没打开过。这里面是紧急排水泵，也是藏污纳垢的重灾区。清理方法很简单，先在下面放一个浅盘子接水，先拔出里面的小细管，把雨水排出来，然后慢慢拧开大盖子，你会看到里面缠满了头发毛絮，还有不小心掉进去的硬币纽扣。这些东西堵在里面，时间久了就发臭，滋生细菌，还会让排水变慢、脱水、噪音大。每个月清理一次，排水顺畅，也不会有异味。波轮洗衣机重点清两个死角：一、底部波轮、缝隙波轮中间有个螺丝，拧下来就能把波轮盘掀起来。掀开之后，你会发现波轮下面桶底全是厚厚的泥垢毛絮，脏东西藏得特别深，光泡水根本泡不到。定期拧开清理一下，把底下的垢刷干净，不然每次洗衣服波轮转起来就带着脏水污染衣服。2. 机顶边缘注水槽，波轮洗衣机的盖子边缘进水的水槽里经常见到洗衣液，肥皂水干了之后就粘在缝隙里，长霉发黏，用旧牙刷沾点洗洁精，顺着缝隙刷一遍，冲干净就行，不然每次进水都会把霉斑冲下去。这些死角看着不起眼，可却是霉菌和异味的根源。最后再跟大家叮嘱2句，洗衣机不是买回家就一劳永逸的，外表擦得再亮也不代表里面干净。咱们平时洗完衣服随手开条缝通风，别过量倒洗衣液、柔顺剂，每隔3、4个月按这个方法深度清洁一次，衣服洗得清爽，全家人贴身穿也放心。到这里我想问大家几个问题：你家的洗衣机用了几年了？有没有过洗完衣服有霉味沾黑渣的情况？之前有没有试过小苏打白醋的方法，效果怎么样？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和经历，我们一起理性讨论，互相提醒。我是司马华鹏，关注我，每天看到中国科技发展的最新成果。我们下期再见。